跨境电商作为全球贸易发展的一个新的样态呢，它的格局和现状都改变了很多。那么它可以让咱们中国的商品走向全球，也可以让全球的百姓用到咱们中国的商品，把这个美誉度给提高了。周小伟啊，他是一个跨境电商领域的全生态的一个专家了。他平时呢研究什么呀？他研究财税，研究支付，研究仓储等等等等，这个全生态的领域他都知道啊。今天我们就来跟他聊聊这个跨境电商方面的这些故事。周老师好。你好。知道在3年前，就在2020年年初的时候，受到疫情的影响，这个欧美的线上的消费销售额是猛增的。那么在那一年，我记得是它的销售额增长了27.6%。这是全球的一个数据啊，所以呢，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咱们很多的中国的跨境电商的卖家，他想抢滩欧美的市场。那您在这个浪潮当中呢，看到这个他们去做这个宅经济啊，有没有什么风险，或者说有什么红利没有？其实，在2020年开始啊，欧美整个的是一个全球的一个疫情爆发吧，我们会看到的一个事情是，整个的欧美的一个消费人群，它因为疫情的影响的一个消费习惯发生了一个变化，因为大家必须得待在家里，不能进行一个线下的正常的一个购物消费，所以呢，它整个的把自己的一个消费需求从线下就搬移到了线上，这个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机遇点。当然，很多的一个中国卖家也是看到了一个这样的一个机遇点，然后去做出了相应的一个对策。那我们整个看到在2020年这一年，一直到2022年这两年，整整的3年里面，我们看到整个中国跨境卖家的销售额还有利润都发生了一个很大的一个增长。当然了，在这一波里面有机遇，可能是有风险的。整个的风险给这些迅猛发展的一个业务的自身的一个卖家也好，品牌也好，带来了关于他资金也好、人才也好、流程管理的相对一系列的一些挑战吧。那整个对于中国卖家最大的挑战是什么呢？其实我们也思考过这个问题。那最大的我觉得就应该是合规风险，和包括了税务风险和专利的一个风险，就是知识产权这一块上。因为我们要做对外的一个欧美经济，而欧洲和美国其实都是非常强调原创性的，对于整个的一个专利保护、版权保护、商标保护都是有非常高的一个要求，这个其实是对中国卖家也好、品牌方也好提出了一个更好提升自己能力的一个要求。那另外一点呢，就是税务方面的。那像美国我们也了解到了，美国不同的州它其实有非常复杂的各自的一个消费税。那像欧洲呢，它从2020年开始对于所有要去做到的一个跨境的一个经济提出来一个税务的一个合规化，这个最开始是从亚马逊平台去提出的，在随后的其他的平台也陆续进行了一些跟进。那我们觉得这一块上也是中国跨境卖家面临的一个极大的一个挑战，那我们也从客户这一侧去一起帮他们去应对这个问题。那就我们自身而言的话呢，其实我会把自己过往深度参与的原来的传统电子品牌品牌厂商有一个组织变革的这样一个事情嘛，因为品牌方嘛肯定是用于品牌的一个策略和思路来去做运作，然后把这一块上和现在的我们遇到的整个这个跨境电商卖家大爆发红利的这个机遇去相结合了，让整个的一个从产品这一侧 GTM 拉通的这一侧，到marketing 营销的这一侧，到渠道管理的这一侧，到供应流程的这一侧，做了一个整个体系的一个整合，能够让我们在这一波红利里面去整合我们自己的能力，去规避掉相应的风险，因为我们要完善自己，不断提升自己，去抢这一波的一个红利。我个人呢，在中国也好，在美国也好，有去网上买东西的这个经历和习惯，我也是一个宅经济的一个贡献者啊。那么我在买东西的时候呢，我可能看这些listing， 它的产品的 listing， 它是不是在前面啊？但我听说啊，尤其到进入到2022年和2023年这两年啊，他们关于跨境电商卖家的他们这个 listing 付的这个广告费啊就要更多了，所以呢，在平台内这个搜索的广告费用就会更高。那您觉得说，在未来的营销领域，这个营销它的费用有什么新的玩法没有？这个的话，其实我们也看到了这一点，就是因为很多人想在平台资源去曝光自己嘛，把自己的排名往前去推，那肯定就是要加入这个平台的广告系统的。你像亚马逊也好，像对付费的亚马逊也好，数脉通也好，或者是像东南亚这边的Lazada、Shopee 也好，都是有这样的一个规则，因为每个平台有自己平台的一个搜索规则。那再换过来看，其实正品传统的站外的一个投放，比如说谷歌搜索，也是把你自己的排名不断的往前去提，让你更多的曝光在消费者的一个面前。现在出现了更多的玩法，会有一些比如说短视频，
因为大家发现短视频对于消费者的一个强化记忆可能会远远好于图片。这个短视频是多短？大概就是一个十几秒的一个视频，三十秒以内。对，像 TikTok 也好，像YouTube 也好，其实我们是发现了一个非常明显的一个趋势，就是之前啊，大家在 YouTube 上面，其实短视频其实还没有那么的多。像从去年开始，然后短视频的营销会变得非常的多，因为大家更愿意去看到这种有趣的视频，然后用这种有趣的视频进行一个非常广的一个传播，类似于国内，其实国内兴起的就是抖音啦，抖音的整个的一个短视频传播也是非常的快的，像抖音也好，快手也好，腾讯的视频也好，都去抓住这个流量的一个增长期吧，就是流量窗口期。那像我们看到的像 TikTok 在美国，其实它 TikTok 的短视频爆发量是很高的，我们也研究过了，整个它在曝光率上这一块上是相当高的。那我们自己也有做相对应的一些尝试啊。那再看到了还有一些就是直播了，直播在国内的话，目前直播带货还是销量还是蛮不错的，就是有很多的直播达人。在海外我们也做了积极的一些尝试，比如说马来类别，我们选择和一些比较有名的明星也好，就是那边我们其实是和马来的余宗伟去有过一次直播的一个合作。当然在曝光那一层是完全没有问题的，但只是对于消费者来说是一次新的尝试，整个的这个消费习惯还没有像国内那样子达到一定的程度的教育，所以我们会把它作为更多的做一个曝光的一个手段去做。相对于这个物流来讲啊，我在中国的购物体验来说呢，我觉得它的物流时效更快，就是买东西可能当天到，或者说第二天第三天一定到了。但是在美国来讲的话呢，这个物流啊这一言难尽啊，有的时候很慢，要一周两周左右的这样时间。那您觉得不管说是在中国也好，在美国也好，或者欧洲啊拉美也好，那它的这个物流的时效性重要吗？我觉得物流时效性肯定是重要的。对，因为整个它会影响到整个环节里面的就是消费者的体验的一个环节。比如说我在线上下单买了一个物品，假设我要等待一个月的时间，那在这个一月时间我可能就会被别的东西吸引了，我可能就会产生退单，就是这个等待期还是蛮焦灼的，对吧？也可能就会被其他的东西给吸引走了。那说它是不是唯一重要的呢？那我个人觉得其实也并不是。不对，因为你整个还要是通盘的一个考虑吧，就是我既要考虑它的时效性，也要考虑它的整个的一个安全性。因为大家都知道在物流里面丢包这个事情是所有跨境卖家最最头疼的事情，所以说这个是一个综合来去看的一个物流管理的一个问题了。那对于整个的其实海外去发货的这个事情的话，我们对于物品会有两种不一样的。比如说你的小件物品，小件物品的有的时候呢，你是能够支持直邮的方式的，就是小包快递，对，它从比如说中国境内或者是香港一件代发的形式发到消费者手上，但是这仅仅适用于那种比较轻比较小的物品。像一些比较大的一些物品呢，肯定还是要做一个本地仓储的，也就是海外仓的一个中转这种方式，对，来去从时效上和从货物的安全性上给到消费者更好的一个体验吧。说了丢包还有这个掉包啊，这掉包的事儿其实我现在也有听说过。在美国的时候有些东西被掉了包了，真货变假货了。这也都是我觉得咱们在跨境电商在未来这个领域啊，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课题，对不对？对，是的，这个是对于跨境电商，其实它并不仅仅是在销售的最后一层，它会涉及到你整个的一个链条的一个管理。就像刚才提到的，你的资金要去怎么做一个计划，你所有的流程管理要怎么去做计划，你的供应要怎么去做计划。因为中间如果你能把每一层都精细化的时候，你整个的一个运作效率还有你整个的一个利润率就会获得一个提升。关于这个跨境电商这个领域的支付问题来讲，我觉得包括汇率的变化，还有一些国际的形式的一些影响呢，都会对跨境电商的它的本身呢会造成一些影响。举个例子啊，就是说它成本会增加，然后会影响到它的销量，然后买家和卖家他们都觉得会有些不安定的因素在里面。那你怎么看，有没有更安全的更省心的这样一个支付方式和金融产品呢？其实我们会建议跨境电商的卖家也好，品牌方也好，更多的去以美元的这种思维来作为一个定价体系去参考。对，不管是对于产品的零售价也好，还是对于自己的成本核算也好，因为美元还是一个比较强有力的一个经济支撑的一个实体存在。那对于第三方平台或者是独立站也好，其实在各国去做这种电商零售贸易的情况下，它其实会要求一个及时的一个本地货币和美元的一个及时结算。像比如说第三方电商平台数脉通，它在去做的时候，它也会在每个月的时候去指定一个汇率。那对于亚马逊来说，它会在你给卖家以本地货币结算完了之后，卖家可以自行选择
你在什么时间点去做及时的一个结汇，其实很多的卖家也会依据自己对整个汇率的一个评判，在一段时间之内做出一个及时一个结汇了。其实除了那个汇率的一个波动之外啊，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我们会去考虑的一点，就是支付工具的一个安全性的一个问题了。因为支付工具它一定会有一定的一个抽成，比如说 PayPal 也好，其他的第三方的支付工具也好，那支付工具的一个抽成性和比如说和其他的一些小的一个第三方的一个支付产品的话，它可能佣金成本就会少一些，但是像 PayPal 就会相对来高一些。那卖家或者品牌方怎么来去做考量？我个人会觉得还是要从安全性的角度来去做一个考量，就会选择更加合规的一个支付产品来去做，比如说 Shopify 也好， PayPal 也好。另外一点的话呢，他会提出了一点，比如说佣金，我们自己也遇到了，他会对于比如说跨境卖家也好，还是你在本地有一个更合法的一个公司也好，他的整个的一个税率会有更加一个优化的一个选择，这也是对于跨境卖家来说更早的积极的去布局海外销售的一方面提出了一个更大的一个挑战吧。但如果对于这个美国本地的买家来讲的话，我不知道是不是卖家啊，就是他们因为是以美元来定价的，那他们的消费者是什么时候买都一样，对吧？对，没有错。价钱是的，是的。他们的价格其实在零售那一层啊，消费者看到的肯定就是一个固定的价格了，对于美元来说。然后其实像去年来说受到汇率比较大影响的欧元，我们尽量的还是会在零售消费者感知那一层保持一个合理的一个产品的价格，它会随着促销季会有它相近的一个折扣，只不过中间的那部分成本损失啊，可能就在卖家那一层怎么去涵盖和 cover 住了。对，因为包括现在的这个阿根廷元，这前两天炒得很热的是吧，它贬值得很厉害。对，所以说这个是安全性真的是很关键很重要。在去年年底的时候，咱们中国国家的相关的这种法律呢，就制定了这个跨境电商的这个包括它的合规性、它的规范性，包括一些知识产权的这样一个合规性的一些调整和变化哈。而且我关注到，尤其在2021年的时候，像 PayPal、像这个 Facebook、还有像 Amazon， 他们都对这种跨境电商的产品的合规性都提出了很大的变化和改变。那这样的改变，您觉得说对咱们的中国卖家？或者说是美国买家也好，有什么样的一个挑战和机遇吗？其实我个人是觉得，对于跨境电商，他如果想长期稳定的去做发展的话，那合规这一块上是他必须去研究和克服的一个课题了。那其实像去年还是前年，其实开始中国大批量的卖家其实被封过一次号的，这个当时也是一个比较大的一个事件。但是也有一些提前做布局的、做规范化比较好的一些卖家，其实就获得了一些部分的红利。为什么大浪淘沙，淘掉不适合的人，留下适合的人？那他们在提前去做了这样的一个归属和部署的情况下，它就能获得更加稳定的一个发展。所以我觉得对于卖家来说，既是挑战也是机遇吧。不管怎么说，我觉得合规性还有这个知识产权的保护都是很重要的。对，在哪个国家都是要一样的，对不对？对，是的。欧美相对说比较严格一些。欧美的话呢，看怎么来去看待这个事情。因为整个的话，欧洲对于知识产权的保护是相当强的，对于 GDPR 的这种个人隐私的要求也是相当强的。然后美国的话，美国几乎有了全球大部分的专利吧。对对，所以美国做美国的生意啊，首先要考虑就是你的专利肯定是要合规的。那您看到没有，就是在这个未来啊，或者说是在当下，这个跨境电商在中国有什么样的难题，跟美国一样吗？跨境电商在中国其实遇到难题还是刚才咱们说到的合规性的一个问题，其实是一直存在的。因为跨境电商在最开始发起的那一波呢，其实是国家鼓励小型经济万众创业万众创新这样的一个方式去产生了这样的一个新兴的行业。在这个行业里呢，跨境电商整个的就是以高效的触达来去盘活了整个的一个经济吧，也给海外的一个消费者带来了更多的一个体验，更好的一个物品的一个丰富吧。其实未来更多的我们是希望能够给到更多的消费者达成更好的一个质价比的这样一个体验，你能把更好的产品、更原创的产品、更具有创新力的产品带给海外的一个消费者，既丰富他们自己的一个生活需求，也能繁荣当地的一个经济。那我觉得的话，对于整个的一个跨境电商在这一块上是要去做到一个克服的一个难题的和难点的。但是在美国市场呢，你觉得它的跨境电商这个链条也好，它的这个产业也好，有没有提升的空间，或者说是有没有进步的这种可能性呢？对于美国来说，那肯定还是广阔的嘛。因为美国其实它有很多的一个原创的一些
产品在，因为它本身它对于知识产权保护嘛，对吧？所以它所有的产品上在这一块上它是完完全全 OK 没有问题的。然后很多的技术创新性上，像很多的一些品质上也都是大家非常信任的。那其实之前它所遇到的一个问题可能会是在于，就是供应链其实是在其他的一些国家，比如说在亚太的国家呀，比如说在中国呀，这个是中国跨境电商发展的一个优势点，那可能会是美国现在目前发展跨境电商的一个相对薄弱的一点环节。那随着很多的一个制造业的一个回流，在这一块上供应链的快速供应上和补给上将会获得一个比较大的一个提升。那同时的话呢，美国跨境电商其实它有自己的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拉美市场，其实我了解到的是像整个拉美市场的经济还是可以的，在对对，拉美北和南美南其实都还是可以的，比如说墨西哥也好，智利也好，其实都是有一些消费力有可以的国家，像亚马逊其实它也是能够覆盖到墨西哥这边的。那在对于欧洲来说，其实欧洲那边的一个消费群体的话，对于亚马逊整个的一个购物体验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因为整个亚马逊我个人觉得啊，是美国一个电商平台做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地方。我不管是在线上买东西还是在线下实体店买东西或者别人送我东西啊，我觉得我对这个品牌产品的品牌是很关注的。像我喝咖啡的时候我会喝星巴克，我不会喝这个霸克星这种咖啡，因为我觉得质量很关键很重要。但是我发现啊，就是跨境电商领域它的中小型的企业，它对品牌管理度其实不够的，因为他们可能还没觉得说没有到产品输出他们的文化，输出他们的理念给消费者到这样一个层次啊。所以在您看来，您觉得这个中小型企业未来跨境电商它的品牌管理应该怎么走呢？更加的有效。其实我觉得品牌对于一个希望能够持续的长期发展的企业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它是这个企业赖以生存的一个长久的一个信用。所以每一个重视这个品牌管理的企业，它肯定是希望自己能够成为百年企业，走得更长和走得更远。那现在遇到了一个问题是，中小型的跨境电商卖家可能在他最开始的时候他缺乏这样的一种意识，就是他没有意识到自己整个未来希望走到哪一点，那这个是要从他最开始去做最初衷的这个设计师需要改变的一种理念。那我们觉得的话，作为中国的一个跨境电商的卖家也好，中小型的一个企业也好，那么他们肯定都有一个发展壮大的一个梦想，中型企业想变成大型的企业，小型企业想变成一个中型的企业，对吧？那每个企业发展壮大的梦想其实也是他们自己想对自己的一个发展之路。转到消费者那一层，其实品牌就是这个企业或者是说这个企业带来的产品能够在消费者那一层产生的一个印象和认知，最终达到的是建立心智的一个过程，所以这个是非常重要的。那中小型企业怎么才能做到这一点呢？它可能就要从它最开始的做到回归初心，他们初心就是要给消费者带来价值，创造价值和不停的带来价值，所以他要从整个的一个产品设计上去做到这一层，在每一代的产品从关注到它的质量创新，包括它的一些合规性，然后产生不断的创新的能够给消费者改善人们生活的那种产品，并且结合到一些的营销手段，让不断的消费者能够认识你，感受到你，认可你，到能够永远的对你进行一个忠诚，这个其实是品牌建立的一个几个过程和阶段了。我在想说，刚才听您讲的这个阶段啊，我觉得包括服务质量是在迭代的，包括它的这个产品也是在迭代的，包括我们的消费者的网上的这种消费的理念也是在迭代的，包括在选择产品的时候，可能你前年会做那样的选择，今年可能就不会了，是吧？所以这个对品牌管理也是比较重要的一点啊。从初心出发，它的质量是很关键的。回归初心，我们就是要给消费者不断的带来能够让他改善生活的产品，那这个就是把更好的一个有价值感的产品带给他们，就是这样的产品才是消费者所需要的。其实怎么去挖掘到真实的消费者的需求，是每一个厂家或者每一个品牌方和每一个中国跨境电商卖家所要去解决的一项事情。